你可能都在云端上传资料，这些资料都是你们储存的资料，都是有价值的资料，就能够大赚一笔啦！遇到这样子的问题，就要使用太平球密文搜寻系统。探云局务密文搜寻系统是让云端资料库存取密文而不再存取明文。那我就不知道云端资料库存了什么咯。没错，而且我们还可以让公司里的人自由搜寻他们想要的资料。那么厉害，怎么办到的？别急别急，我们的系统简单可以分为公有云和私有云。公有云储存了公司所有的密文资料，还可以进行密文搜寻。私有云则可以进行加密以及授权权限的管理。所以我们云端服务公司是公有云，而你的公司属于私有云哦。没错，当我们公司的人需要搜寻相关资料，必须通过申请。申请通过后，私有云的系统管理员就利用产生权杖，将权杖寄给申请者，开放申请者有搜寻的权限。在产生权杖部分，可以看到我们询问出部门、厂商的主群，可以有属性的选择，让申请者仅能搜寻特定属性的密文资料。所以，当我有权杖，就可以永远有搜寻权限喽。当然不是喽，系统管理员可以设定权杖的使用期限，以及废止权杖和权杖失效。那为什么密文可以区分出这些属性？因为档案加密的时候，已经把属性一起加密在密文之中，未来可以使用权杖进行搜寻，而云端服务公司的资料库管理员无法由密文得知属性。如果想要新增属性，可以在管理界面进行新增或删减。总之，现在申请者已有权杖，还有如何进行密文的搜寻。这时就要切换到公有云系统，使用者需要把搜寻权杖上传到公有云系统，系统就可以借由权杖将相关的密文搜寻出来。将密文下载后，就可以使用解密程式与解密权杖将密文转换明文。既然已经在公有云搜寻资料，我想我可以保留权杖和密文这些资讯来破解你的套系统。这是很难的，资料和权杖都使用密文，我们也利用密码学来证明这一套系统是难以破解的。如果真的想破解，就得破解这世纪的数学难题。只要利用这一套系统在云端上保存的资料，再也不会盗用。OK， 那刚刚那个就是我们系统整个的 demo。 那最后我们结论就是说，这其实就是我们整个刚刚前面提到我们系统的它的一些特性。第一个就是我们的资料和属性都是以密文的方式保存的，那再来就是我们可以进行密文搜索的动作，那这是其实是一个很难的东西。那最后系统价值就是不用看，对，还是这样。群友有任何问题吗？好，那我们掌声鼓励一下。那我欢迎我们下一组的同学上来简报他们的一个专题的一个进度。那其实我们的专题啊，就是前面两组所简报，他们是有得到那个系上的一个最佳人气奖。那么接下来就是刚刚这一组以及接下来这一组总共拿去云端做比赛，所以他们都是在中华电信上面比赛，他们是有一定的成果的，大家可以听听看成果。好，那大家好，我接下来要分享的成果是我们的云端储存验证系统。那我的指导教授是范君丽老师，我是林雨晴。那在介绍这个系统之前，相信大家都应该都有使用过一些云端的服务，前面也有提到一些云端的服务，像是一些居民匿名的你们常用的 email 或者是一些储存的服务。那我这边要讲的就是针对在云端储存这一块上面。那我们知道我们将我们的资料存在云端上，有可能会因为云端服务商他们的硬体出了一些意外，或者是我们的云端服务商它的硬体的安全性不够，然后造成我们的资料毁损。那针对这些问题呢，这个
这个截图呢，是我们从中华电信的 HiCloud 它的契约条款上截取下来的。那这边可以看到，很明显的看到，这边有已经很明确的讲说，当我们的资料遭到篡改或者是伪造删除，或者是发生了一些突发性的电子通信设备故障，那我们的云端服务商它其实是不会去负担任何责任的。那这时候我们就会想，那我们使用者该怎么自保？因此呢，我们就提出了一个解决的办法。那在我们的方法里，总共分成三方，总共有客户端，也就是我们的使用者，还有我们的伺服器，就云端，以及一个公正的第三方的验证端。那我们的系统它有一些特点，那第一个特点是它会去自动而且定期的去做验证，就验证使用者的储存在云端上的这些档案的完整性。那如果发现这些档案可能毁损的或者是不是使用者的修改，那它就会立刻的去回报我们的云端，那云端会去做一些恢复的动作。那当然第二个特点就是在这个公正的第三方，它在验证这些档案完整性的时候，它是不会知道这个档案的内容。那因此怎么样在不知道这些档案的内容的情况下又能完成这些档案的验证，就是我们这个系统的特点。接下来用一个流程图来说明一下我们的基本的架构。那首先看到的这个是我们的云端，这个是我们的使用者。那使用者他要去上传档案的时候呢，他要去使用一把系统给他的他注册这个系统拿到了一个私密金钥，那去产生一个叫验证值的东西。那同时呢，他把答案还有这个验证值一起去储存到我们的云端。那当然我们的云端它有一些备份的动作。那接下来是我们的验证端，那这个验证端它会去定，我们前面提到它会定期的去发一个验证的要求。那这个验证的要求的内容可能就是比如说验证端告诉云端说，我现在要验某个使用者的编号多少的档案。那当我们的云端收到这个要求的时候呢，它就会根据这个档案被要求验证的这个档案，还有这个档案相对应的验证值，还有这个档案用者的公开资料去产生一个回应，接着呢才将这个回应回传给我们的验证端。当然我们的验证端它不能从这个回应去回推出这个档案的内容。那接着它只要利用这个回应加公开的使用者的公开金钥，就可以完成档案完整性的验证。那如果结果是对的，是 true 的话，代表我们使用者存在云端上的档案是完整的，那它也不用再有什么动作。那如果是 false 的话，代表你使用者的档案可能存在云端上，因为前面提到的一些意外，然后造成毁损，那他就要马上回报给我们的云端，告诉云端说这个编号多少的档案它坏掉了，请你赶快去修好它。那他就会云端就会去用他一开始做的一些备份的动作去还原这个档案。那这是我们系统一些基础的流程。那这个是我们系统实作出来之后的一个主画面，那这边是使用者登录之后的截图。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有分两个部分，第一个是上传档案，一个是下载档案的部分。那上传档案这边有一个不要让使用者选择私钥，那也就是说使用者在上传档案的时候，还有他要load他的私钥进来，还有他选择他的档案。那这个私钥呢，就是在使用者他注册这个系统的时候，他会得到一个私密金钥。那我们的系统主要都是建立在这把，我们的系统的安全性主要都是建立在这把私密金钥上，所以这把私钥要使用者要好好的保存，不可以就随意的给别人这样。那这边就他选择他的私密金钥以及他的档案就可以完成上传。那这边就可以看到这个使用者目前经上传的档案列表。那我这边目前有提供就是下载档案、删除档案以及就是个别验证档案的功能。
那接着我们看验证端的部分。验证端的部分，我们这边提供的是一个比较简单的界面。这边左边就是现在当前验证的时间，那这个 number 第二栏的部分就是档案的编号，所以我们可以知道我们在验证的过程之间是完全不会去知道这个档案的内容。那最右边这栏就是验证的结果 ，yes 的话就是档案是好的，它也不用去做什么，然后 no 的话就代表是这个档案坏掉了。马上他就马上回报给我们的云端。那云端这边就是一些基础的备援的回复，我们这边就没有再列出它的截图。那以上是我的报告，大家有问题吗？好，那我们就掌声鼓励一下，就是今天上课这些。那我想各位问一下，就是说，因为其实我们的时间还有五分钟，那各位同学针对老师这四个礼拜上课的一个内容，有没有需要就是补充或者是助教在讲解比较重点的部分？有吗？如果有的话，可以举个手让我知道吗？好，那如果没有的话呢，原则上我们休息十分钟，那等一下下课后就十分钟回来就准备要考期末考了这样子。等一下下课回来的时候会是先做那个这门课的那个评量，就是应该是就是教学意见评量，对，所以先做了十分钟，我们考试从5:30考到6:00，对，然后考试的题目的话就是选择跟填充，